心里烦闷的时候，你会说给谁听？哦，我忘了，你不能说话。那有没有人说过，你的眼睛长得很像一个人？ 一个因为本王粗心和幼稚而弄丢的人，本王曾经拥有太多，而如今只想要一枚后悔丹药，让我能够回到过去。我一定好好珍惜的。 小姐，你能听到我的话吗？我只想让神明转告他，让他原谅我，让他回到我的身边。看不透的温柔，你陪我走过有一个转折，而我是空手爱你所有。 不经意的问候，他一直在这里。从我见他的第一眼起，他就占据了这里的空位。祝美，在你说分开的以后，往回首望不到尽头，我明白你只是。 Strange name, amazing shows.